微雨众会心，一雷惊蛰始。惊蛰是24节气中的第3个节气，是大自然奏响的春之序曲。当第一声春雷炸响，宛如一把钥匙，开启了沉睡的大门。蛰伏一冬的虫蚁被这雄浑的雷声唤醒，纷纷从洞穴中探出脑袋，好奇地张望着焕然一新的世界。草木也不甘落后，在春雨的滋润下破土而出，嫩绿的新芽迫不及待地舒展身姿，桃花灼灼，杏花盈盈，将大地装点得如诗如画。在这充满生机的时节，人们也开始忙碌，播下希望的种子，期待着秋日的丰收。惊蛰不仅是自然的苏醒，更是生命的律动。让我们在这蓬勃的春光里拥抱生活，奋力前行。